受封乡公所为了整合乡内的原住民资源，特别争取经费办理了受封好市集、原民市集的计划。十五号上午，在受封乡公所旁的广场举办了剪彩开幕仪式，各部落头目和族人也以办喜事的心情来参加。受封乡公所期盼市集开办的销售平台能够带动周边的人潮，创造原民经济的效益。十五号一早，受封乡公所旁的广场热闹滚滚。原来这是乡公所提出计划，向县政府争取公益彩券补助经费，而所办理的受封好事原民市集，十五号上午举行了剪彩开幕仪式，各个部落头目与族人也都以办喜事的心情欢喜参加。争取经费来办这个市集，给我们地方上的产业有一个销售的平台，然后因为我们受封啊，所以到目前还没有一个市场，所以我们借用一个我们乡公所一个旁边的地方，摆设给他们集中摆设，给他们提供这些优质的产品啊，有质的产品。摊位上摆着都是具有特色原住民农特产品，而对于乡公所办理这样的市集，摆摊的原民小农与来购买的乡亲都相当肯定。很棒啊，这样这边很安全嘛，哎，那个环境又好啊，慢慢的我想人后会越来越多啦。好在就是对于原住民的照顾，以及各农民啊、小农的照顾啊。给我们这个商机，给我们这个机会，让我们有饭吃。我买莲雾，还有长豆角。他觉得这个乡公所办这样的事情，对你，你感觉方不方便？还要继续吗？很好啊，还有这都是有机的，是的，很好。目前乡公所规划平日为小农市集，假日为原乡文化市集。公所期盼市集开办的销售平台能够带动周边人潮，创造原住民经济效益。疫情趋缓的当下，民众不妨趁着周末假日前往，将好吃的原住民农特产品带回家。记者刘明胜受封采访报道。